障碍是一种认知障碍，通俗的说就是一个人其实不丑，但是他觉得自己长得丑。我想去医院看一下我有没有这个毛病，又怕医生说我没有。理发师总是建议我剪一种发型，就是前面一个刘海，两边也剪短，修饰脸型。底层逻辑就是用我的头发尽可能多的把我的脸盖住。我觉得他还可以再激进一点，给我剪成贞子。我觉得贞子可能也只是一个自卑的女生，就这么打扮是她的一种防御手段，用来安慰自己。别人见到我就跑，肯定不是因为我的长相，只是因为我的穿搭风格。从小就知道我长得挺普通的，因为我妈天天跟我说：“女儿啊，你得好好学习，女人不能要一头没一头。”我后来就只好考上了北大。我是考研进去的，复习期间我怕考不上丢人，就不敢告诉别人我考的是北大，我就只能说我考的是清华。但上北大也并没有改善我的处境，做一个长相普通的女生仍然非常难，就是你好像做什么都不对，你不打扮吧，人家说没有丑女人，只有懒女人。在这句话出现之前，我只是一个单纯的丑女人。你要做什么坏事儿，人家就说真是相由心生。你要与人为善吧，就会夸你真是人不可貌相。我要说我觉得自己挺好看的，那你得有点自知之明。我要说我觉得自己不好看，那你得接纳自己。还有大家平时晒的图片也都太好看了，什么时候能晒一些既彰显个性又不涉及美丑的东西，比如指纹。对容貌上的自卑，我放弃了很多事情。不要去面试，肯定选不上；不要联系他，肯定没结果；不要抢银行，会被监控拍到，我又不上镜。但长成我这样也不是完全没有好处。我经常示弱撒娇，未经允许就吃男生的冰激凌，但从来没有一个人说我是绿茶。他就是馋了。上次我去美妆店，店员推荐护手霜，他说你知道吗？手真的很重要，手是女人的第二张脸。我说谁能先救救我的第一张脸？他说女人不能要一头没一头。世界对普通人来说是很现实的，就是你必须具备功能才有存在的价值，但美人只需要存在就可以了。你不会见到一个人说这个花瓶保温吗？就我知道美人和普通人面对的世界是完全不同的，连死亡都无法消弭这种差距。上世纪80年代，在我国西部出土了2具3800年前的人类遗体，人们把它们命名为楼兰美女和干尸2号。这事儿其实是我编的，但你们是不是觉得特别合理？就我觉得我们普通人平时可能太低调了，就我们总是想我这样的就不发自拍了吧，这就造成了幸存者偏差，使得网上都是美女的照片，让大家觉得美女才是正常的。我觉得我们也应该多在朋友圈发一些原始的自拍，让美女无地自容。我相信只要我们团结起来，勇于展示自己，总有一天人们都会关闭朋友圈的。谢谢大家，我是苗苗。